毕竟时事有很多，因为大麻陆续被抓的，嗯，有好几个嘛，当然没有以前我们那么有名啊。而且我就发现越没名的应该不太会去乐界了，因为我后来观察我们那一期的学姐，我们那一期的好像陆续都没有一个跑掉的，后来几个后面新闻装的好几也很多没有去乐界了，他们可能就是用这种去换，我们不知道而已，是是是，还是因为我们太有名。今天为什么请到两位呢？最近时事有很多，因为大麻陆续被抓的，嗯，有好几个嘛，当然没有以前我们那么有名啊。而且我就发现越没名的应该不太会去乐界了。照我们的法令，第一次的话应该是可以先送乐界，那累犯的话好像他就可以不让你送乐界。法令上面你可以第一次就是自己主动到比如说精神科的专科啊的医院，嗯啊，或者是疗养院，嗯啊，去取得我已经乐界成功的一个证明，用这个去换取被关。第一次可以。因为我后来观察我们那一期的学姐，我们那一期的好像陆续都没有一个跑掉的，后来几个后面新闻装的好几也很多没有去乐界了，他们可能就是用这种去换，我们不知道而已，是是是，还是因为我们太有名。最后我们今天做的这个大麻题材当然是能不要就是不要了，所以我个人的经历是这样，但我也不避讳谈这个问题，这个问题也让我成长了很多，我们曾经做过什么事就要面对它，对不对？但是也希望年轻朋友不要因为好奇，对，一失足成千古恨，尤其现在这个社会你解释也没用。